Happy New Year， 我是 Karina Sen， 我叫齐丽丽，王佩莲，三 TV 公司的杨经纬，同乡会联合会的会长冯林平，大壮年的会长杨秀竹，美国福建同乡联合会的名誉会长李铁军，刘维敏，孙波，陈庆忠，李自祥，李新章，我叫张鹏亮，我叫王耀辉，哦，我是曲刚，我叫梁峰，房地产经纪人潘英，我叫夏翔波，我叫吕小玲 ，Mariana Gatudan， 我叫臭明轩，梅雨欣，我代表大壮年72个校友会，北美教育文化交流中心，借这个机会跟华府界的所有的侨胞们拜个年，祝大家猴年吉祥，万事如意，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，生意蒸蒸日上，然后呢在这里给大家拜年了，猴年大吉，所有的海外华侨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2016年大家有个快乐健康的这个新年，新年快乐，猴年大吉大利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祝大家猴年心想事成，万事如意，猴年大吉，祝大家事业上更成功，家庭幸福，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新年愉快，身体健康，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猴年行大运万事如意，身体健康，猴年吉祥如意，猴年愉快，恭喜发财，阖家快乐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新春快乐，猴年吉祥，猴年快乐，新春愉快，猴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恭祝各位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身体健康， And Happy New Year to all my friends 新的一年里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猴年发大财，你那么要呼嘿春花。